全麻吧，给他来个全麻。下回全麻用不了那么狠。我还能活多长时间呢？这个2分严了。上帝能要我吗？不知道。你们不天使吗？我们只管接送，不管审批。你好，先生你好，恁菜上齐了。耶，这服务员不赖。你有对象吗？大哥，你有想法吗？确实有想法。大哥，你有房吗？现在有这么现实吗？没房不能结婚吗？那男人都是雄性动物，你自个就是贱货，你不打我带下哪呀？哎呦我的妈！来看就让老外来看，看完就问他，我们这玩意儿 OK 不 OK？Beautiful 不 beautiful？ 哈拉少不哈拉少？哈拉少。问他 good 不 good？ 呸呸呸！呸呸呸！你给我上来，快点！你上来！我不说你，我也不打你，我也不骂你，你给我上来就行了。你一会儿感冒了，我跟你说，你给我上来，快点，快点！来10个羊肉串。不好了，下完了。不烤了。你车单换了没？房单换清了没？孩子的抚养班都报了。父母的养老金都攒够了。给他烤串。欢迎下载更铃。他好可怜呐，小小的年纪就没有了奔头。让我替你承受这一切吧。那个少爷，那个你爹还缺儿子吧？啊，干儿子也行。买瓜表。危险！换你先他。关你什么事儿？他又不咬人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呗。